好，我感觉这个虽然这题是送分题，这个嘛别讲，知无？伊来讲台电94年第一题，伊要讲你但这段送分题你要小心。他问你是属于或者不是，他如果你是想属于的话，你看成不是，你完蛋了。何者属于向量？答案是 C。解完了啊、解释一下，向量一定要怎样？要有一个大小和方向，力就是有推的力啊、推过去它有一个方向大小，温度就大小，体积只有一个量大小，质量也是个量大小而已，电阻也是量，没有只有大小没有方向，所以这些都是有大小值，这没有方向，力就是要方向性，主要这个向量是要方向性，要方向性。好，这样，这种题目考太多次了哈。它都是在前几题的送分题，要记得，好，这样这里讲完了，好，拜拜。